HSK3. Learn Lesson 3 with audio and answers. 子上放着很多饮料。 Lesson 3. There are plenty of drinks on the table. 1. 听力 1. Listening. 第一部分 Part 1. 第1到5题，听对话，选择与对话内容一致的图片。 Questions 1 to 5. Choose a right picture for each dialogue you hear. 例如， Example. 喂，请问张经理在吗？他正在开会，您半个小时以后再答，好吗？ 1. 这花茶在哪儿买的？真好喝。我也不知道，一个朋友送的。 1. 这花茶在哪儿买的？真好喝。我也不知道，一个朋友送的。 2. 小心点儿，到了北京就给我打电话。好的，我下了飞机就给你打电话。 2. 小心点儿，到了北京就给我打电话。好的，我下了飞机就给你打电话。 3. 这些水果都很新鲜，你想吃什么？给我一个苹果吧。 3. 这些水果都很新鲜，你想吃什么？给我一个苹果吧。 4. 爸爸的生日快到了，我想送他一条裤子，你看这条怎么样？颜色不错，但是我觉得大了一点儿。 4. 爸爸的生日快到了，我想送他一条裤子，你看这条怎么样？颜色不错，但是我觉得大了一点儿。 5. 我想买件衬衫。颜色很多呀，你喜欢红的还是绿的？ 5. 我想买件衬衫。颜色很多呀，你喜欢红的还是绿的？ Questions 7, 16 to 20. Listen